我这是摘菜啊，喵喵又来了。喂了几次它就比较依赖我了。喵喵，你又肚子饿啦？我今天还没煎鱼呢，我在摘菜呢。看你这么乖，给你取个什么名字好呢？姐妹们，这个小猫猫嘴巴很甜哦，天天过来叫我，天天过来跟你打招呼，要么就叫小话痨吧。因为家里就这情况，实在没有很大的能力收养你，所以呢，我每天帮你拍拍视频。有哥哥姐姐给你点点小赞赞，然后呢，你就有猫粮吃，好不好？